比亚迪，第一季在巴西卖爆。当然，巴西目前跟中国大陆关系很好。你看到在巴西的这个销售量同比增长了41%耶哦，拿下了超过3%的市场份额。然后呢，这个月销量连三涨，涨涨涨，一下子杀到了巴西车市的前十，不得了！这个比亚迪啊，成为前十车厂中唯一的中国汽车品牌。我跟你讲哈，一个这个外国的品牌要打入一个这个其他国家，而且一下子能够窜到前十，是一件多么困难的事，大家知道吗？但是比亚迪，你看到在欧洲也好啊，在巴西也好，几乎只要不要设下太多的这个政治关卡，几乎是啊这个所到之地啊这个大受欢迎。然后为此呢，这个经销商已经卖空了仓库，然后巴西不得已啊也调高了关税啊，一月份是10%，七月份呢增加到18%，哎，关税涨得不少哦。然后比�亚迪也敲定在巴西要投入45亿人民币盖3座工厂。对，其实这个比亚迪在巴西啊、智利还有智利啊、南美都卖得非常好。那美国的记者闻讯已经做了好几次的去采访。那这个我看这个美国记者采访，就是说他问了当地说你们为什么一下子买中国车？他说，我这么好的价钱买到这么好的品质的车，我为什么不买？这就是很多消费者心里的话啊，对，最真实的。因为他们这个这样子，就是说。在巴西也是一个各国，巴西本身的工业水准也不错的，然后各国是车都有，你一个新车打进去，你如果不是性价比高的话，很难这么快，而且这个进入的时间也不够长，也不是很长，那品牌的这个效应还不大，那很快就可以这样打到前十名啊！我刚找记录，它之前才到15名，现在已经进入销售的前十名了。最近是每月的销售量都是3000辆以上，那他在那边，我觉得比亚迪最厉害就是他车种多，有人在买 SUV， 有人是买轿车，有人是买油电车，有人是买电车。当然，比亚迪最强的还是他的电车，因为他的电车性价比还是最高，能够把电车哈整车卖到这个价钱啊，是现在大概找不到其他的对手。那比亚迪事实上的话，我觉得他们这个想他的目标定得很高，他的要跟 Toyota 甚至还有这种哈，像这个德国的大众这些车哈，在全世界竞争哈，所以他在世界上他这个哈，他知道如果你只靠外销不在当地哈生产的话，事实上的话你会越来越多的这个障碍，比如说你现在人家帮你这个哈这个进口关税就不断在调高。那这调高就是说你进入太快，你把它市场原来的这个哈，这个平衡打坏了，一定有它本国产业的汽车。这个关税调得蛮高的，几乎一倍。调得蛮高的，不过它这个基本上就是说，你专对比亚迪这样子的这个调高关税啊，其实在贸易法上是有问题的。那我想它可能是针对其他方面的。你纯关税的话，你要所以最惠国待遇，你不能专对一国。那所以它一定是某一些的，像我们现在。我们现在台湾进口车是这样子哦，你进来都是17.5%的关税哦，可是我们随着不同的车型跟影响，我们的货物税会给你增到40%，所以进口车是蛮贵的，贵不在关税，而贵在那个货物税，所以这个货物税还有其他的很多苛捐杂税，所以这个税到底是如何做的话，这个还要了解细节。不过比亚迪在去年他就已经宣布了，在这个巴西投入。大概将近6亿美金设厂，一个3个厂，做这个全车的电动车跟那哈卡车跟电动车的底盘，所以将来的生产量预计大概差不多可以做到这个哈15万辆车年产，那么可以创造大概5000个工作机会，所以我觉得比亚迪这个策略。是绝对会成功的。你如果不在当地生产的话，那你很可能会遭到当地政府或有其他的哈被你哈取代市场的这些厂车厂的一种反扑，那会造成很大的纠纷。所以中南美洲会是这个比亚迪的一个大重心吗？我觉得这个是他整个打中南美市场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据点。他现在在这个墨西哥本身市场跟这个中美洲哈。那这个巴西的话就是南美洲的市场，
那你知道南美洲、南北美洲中间安第斯山也是隔得很开的，那所以他在智利，我想他迟早他也会找到一个据点，因为智利上面还有玻利维亚，还有这个秘鲁哈，他也是很大的市场。那他在这个泰国也已经设厂，所以我觉得比亚迪的布局是非常非常完整。那他可能最后这也不能说是乡村啦，那就是说他现在不打美国市场。美国也不让他进啊，美国也不让他进，但这是谁的损失啊？我觉得基本上最后还是美国的损失。美国就是说，你不让好的产品聚合，你的所有的成本都增高，大家买一个比较烂的，然后花比较多的钱，对，这个是市场竞争的话，你是把自己的这个经济的整体效率，你就毁掉了，长期的了。不过我觉得巴西就可以说哈，这一个市场啊。它可以让比亚迪这么快的进入哈，也就是说中国的汽车业在自己内卷了二十年以后哈，它的功力事实上啊，它的实力事实上是完全具备，只要在中国内部可以卷出头应该是卷出头，真的就变成就是说不管是性能设计造型，然后它甚至它的整个服务价格，那这个基本上就是哈，就是说好像猛虎一出闸、啊，那么就变成哈打遍四方，所以现在整个像比亚像这个特斯这个马斯克啊，还有很多这些汽车业的专业人士哈，都在为这个中国汽车现象很伤脑筋。马斯克讲的最直接，他说欧美的汽车业如果不靠政府的保护的话，没有办法跟中国进来的叫源源而来的中国汽车竞争。那你想想看，像比亚迪，它最近的它的所谓的滚装货轮啊，它自己已经造了，对，所以它都是一条龙的，它后面还有七艘，那也就是说它成本也可以控制，我这个连运输的成本我都掌握。那比亚迪最主要它有它自己完整产业链，所以它连电池也是自己的，电池也是自己的，不可思议。然后呢，运输也是自己的，所以。所以它不会受到其他业别的影响，因为汽车是一个综合的产业，那它现在已经造成一个完整的产业链，那这个尤其电车它电池掌握在手里面的话，那这就是一个极大的优势。所以现在看起来整个的一个公司的结构哈，还有中国大陆整个的汽车产业看起来不仅会在巴西啊去赢得风潮，短短时间就十大啊畅销，那么将来到哪里？到这个中东的市场，对，到这个非洲的市场，到这个东南亚的市场，我觉得都会看到中国大陆的车哈，它会大放异彩。对，我们讲比亚迪、讲华为，讲了很多次，我就讲的不只是这两家的公司，其实它就是一个中国整体实力的一个这个崛起。你看到比亚迪的商业模式，看到这个华为的商业模式，你只能够用惊叹连连来形容，对不对？像这个比亚迪，从上游到下游一体覆盖，而且它的财务也很健全啊。之前它的财报我们也拿出来讨论过，真是一家。就有点不可思议的一家公司啊！最有感的胶原蛋白生态，即日起快点购全台独家贩售，养颜美容，增强行动力，打造有感每一天。小包装好携带，成分天然零添加，无西药，不含重金属，安心食用。两款包装给你满满胶原蛋白，桃红包装助养颜美容，蓝色包装增强行动力。心动了吗？现在就上快点购，一起健康下单吧！